来啊，张嘴，我喂你。 放心吧，没毒，都是灰尘。它是吃灵，虚破了它的吃，才有办法对付它。大部分人因为谨慎，无法满足它的愿望，越拒绝的狠，它就越吃，凶性越高。那你怎么不吃？让我吃。这里没有快柱，让我怎么吃啊？好，你尊贵，我野蛮。 我就活该吃土。对啊，土的味道你也尝到了，既然不好吃，那为何我要吃啊？